为什么我这么讨厌科技？一条视频告诉你答案。来个货，6格，我操！啊！什么东西啊？炮弹！哎，你出的！豆子开兜了，看到没，兄弟们，看我这顶级科技，看到没？我开了，知道吗？我这个科技可以透物资，可以透容器，牛逼不？6格！我操，步战车！还有6格吗？我操！我操！牛逼，羡慕！兄弟快来，炮弹给你，快来！厉害，一发疯狂！这是啥？啊！这是啥啊？动力电池组！玩不玩了，哥？等一下，刀片服务器，我操！啊！刀片坏！地上呢？你拿呀，兄弟！坏！走，全是人。2号闸。这你这儿，这在这儿。啊！锁头，是不是给你2颗头？发生了什么？啊！操，我真服啦！看着我们过来的。强锁，透加强锁，我就是监狱出货，怎么可能让你轻易带出来呢？ OK， 接下来全民见挂时间。这是一个粉丝投稿，可以看到露娜转了2下鼠标才转完1圈。这个行为可以判定她不是高敏玩家，灵敏度还没我高呢。楼梯上封严了，露娜射了1根箭，然后呢？漂亮！像这种零帧视角外拉枪，要么是参数特别高，要不就是挂太便宜了。反正不管哪种死的都比较快，建议换个好点的挂。好，咱们来看下一个。可以看到，这是一个露娜很多挂哥的最爱啊，一个完全可以合理避开 AI 检测的角色。但是咱们不要刻板印象啊，目前为止这露娜看起来像绿娃。但他妈不像人呐！这波拉枪很像是情急之下操作变形，可以写，也证明了这个玩家的枪法并不是特别好，而且操作失误还触发了攀爬。我操！虽然枪法不好，但是人家有他妈气灵辅助，这感觉像是单锁没有透，因为整个回放里他一次都没有下意识的去看敌人的位置，加上回放里的红光，我判断他可能是提前扫到了，或者说是单人模式，确定对方只有1个人才敢这样拉，所以看着不像透，他妈也不像人。